伊甸基金会庇护工厂提供身心障碍朋友职业训练环境，帮助他们适应工作、考取证照。今年庇护工厂推出了多款春节礼盒，邀请消费者用购买代替行善。伊甸庇护工厂支持有就业需求的身心障碍者适应职场环境，建立自我的信心，让他们有个安心学习、努力成长的工作场域。19岁的小欧是庇护工厂的第一位重度听语障碍者，他用手语分享在庇护工厂学习和成长，家人们支持他开心学习，希望他建立正确的工作态度和认知。他只要他在这边上班蛮快乐就好了，然后学习到时候可以去外面跟其他正常人接触，这样就好了。对，庇护工厂今年推出共9款新春礼盒，主要以烘焙类产品为主，由身心障碍者参与制作和包装。伊甸庇护事业呼吁民众和企业多多利用购买代替行善捐款，一起做爱心。桃园伊甸庇护工厂其实是桃园市第一个设立的庇护工厂，我们主要是经营烘焙啊，因为刚好在春节之前，我们训练的一些身心障碍者做出了一些美味的饼干跟一些糖果啊，期待透过今天的记者会能让各位听众可以多多分享我们这样的善的循环的资讯，让更多人能来接触到我们这一群身心障碍者做的美味食品啊，也增加我们的购买来。用购买来代替行善的一个概念，让更多人能来采购我们的东西。劳动局长李贤祥也到现场为庇护工厂的员工们加油打气，鼓励他们考取烘焙相关证照。看到墙上有这么多这个技术师的这个证照，这些小朋友们他们付出更多的一个心血跟努力来获得这个证照，我们会研究相对的一个奖励措施来予以肯定。伊甸基金会设立庇护工厂，让身心障碍者们学习技能，辅导他们考取证照，帮助他们未来就业转换、职场工作能更顺利。